接下来为您播出天网。热闹的聊天室，年轻的男男女女，疯狂的表演之中隐藏着罪恶的交易，深居简出的情侣，名校毕业的高材生，隐秘的网络背后，谁是真正的高手？寻找毒蘑菇，天网栏目即将播出。这是一个特别的网络聊天室，这里集中了大约20个男男女女的年轻人，他们的目光全都集中在眼前这个年轻漂亮的女孩身上。这名女孩正对着摄像头进行表演，不过这不是唱歌跳舞的才艺表演，她正在展示她的吸毒过程。聊天室里，一个访客的注意力并不在女孩的身上，他正谨慎地观察着他们的一言一行，并对他们的聊天内容进行详细的记录和甄别。他是浙江省分岭市公安局禁毒大队的一名侦查员，他正寻找一个困扰了警方许久的神秘人物。当时我们就觉得我们遇到了一个强大的对手了。在进入聊天室几分钟后，这个陌生的访客引起了聊天室管理员的注意，管理员通过小窗口向他提出了意想不到的要求。他们当时要求呢，就是进群的人必须要就是当场视频表演吸毒作为验证。这个要求让侦查员猝不及防，别说现场表演，就是弹开视频都不可能。他们没有想到这个聊天室对陌生人如此戒备，当时我们侦查员也没有料到他们有这一手，所以说我们当时一进去的时候马上就被踢回来了。侦查员再也没能以访客的身份进入聊天室，这个神秘人物已经像影子一样折磨他们一个多月了。2014年3月份，浙江省温岭市公安局在一次缉毒行动中发现了一包纯度很高的冰毒，如此纯度前所未见，若非先进的制毒技术或者经验老道的毒师，绝不会有类似的毒品。当时对这条线索非常重视，像这个制造毒品应该说是很关注的一个事情。这包高纯度的毒品从何而来？线索指向了网络聊天室。有一个网名叫小磊的人非常高调，公开炫耀自己提纯冰毒的技术。如果掌握提纯技术，说不定就能掌握制毒工艺。通过对网络吸毒人员的审讯，他们也证实了小磊的存在。他吸食的毒品是向一个叫做小磊的人那里买过来的，而且呢，从小磊那里买过来的毒品应该说口感也比较好。面对手中掌握的这包高纯度冰毒，侦查员确信一个制毒高手出现了，而且他很有可能就活跃在温岭。小磊的出现让侦查员如坐针毡。毒品提纯工艺呢，也并不是一个简单的工艺，普通人肯定是不为普通人所掌握，而且呢，他必须有一定的要有一定的化学基础。小磊极少抛头露面，他主要活跃在网络上大大小小的聊天室里，通过不停的聊天与各地的吸毒人员进行交流，他的贩毒活动似乎也都是在网络上进行。经过一段时间的侦查，警方终于锁定了一个吸毒人员聚集的聊天室。正当他们准备对这个聊天室里的人员展开秘密调查的时候，这个聊天室的管理员却把这个身份不明的陌生访客踢了出去。时隔不久，警方发现
这个聊天室已经被人永久关闭。后来我们通过进一步了解，发现后来就这个群好像被解散了，他们又换群了。这些人的警觉性如此之高，实在出乎人们的意料。但是通过这短短几分钟的视频，警方还是能够得到一些有价值的线索。再通过呢，就是微信或者是电话进行私聊，毒品呢通过呢快递方面呢就是往外面发货。根据已经掌握的线索，这些纯度很高的毒品正在源源不断地通过物流从温岭发往全国各地。山东、辽宁、江苏等地都发现了与之类似的高纯度冰毒。这种贩毒的这个方式应该说在我们温岭这一块比较新鲜，我们以前也很少碰到这样的案子。排查的重点放在了温岭市的物流集散地，在查阅了大量的包裹单据之后，一个名字引起了警方的注意，因为这个人的名字当中有一个磊字。这个人呢有大量的包裹呢从外面进来，同时呢他自己又把大量的包裹呢往外面发出去。这个人的真实姓名叫潘某磊，江苏籍，目前住在温岭市一个十分高档的小区，他开的车也价格不菲。觉得一个外地人在我们这里，然后他又没有正当的职业，也没有正当的生意，然后能开得起宝马的，应该说这个经济也比较反常。通过秘密蹲守，侦查员发现这个人每天都会通过快递寄送和签收大量包裹，但是他自己却深居简出，很少在外活动。当时因为我们也了解到这个潘某磊根本也不是什么做物流或者做什么淘宝什么其他生意，都不是。他每周发的这些包裹里面究竟装的是什么？他又靠什么生意支撑他巨额的消费？在别人眼里嘛，觉得他这个人是一个好像是一个也是一个老板嘛，但实际上他是一点没有什么正当职业。这个姓潘的人引起了侦查员足够的好奇，他们随即展开了更为深入的调查，疑点随之出现。追查他的银行卡，发现确实他的这个经济比较繁忙，有大量的资金出入进出。警方调取了潘某磊的户籍照片，拿给一些吸毒人员辨认，很快就有人认出了这个人正是警方一直在寻找的那个小磊。由此警方确信潘某磊就是那个一直吹嘘自己能提纯冰毒的小磊。我有这个技术可以把这个冰毒进行提纯，可以使这个口感更好一点，毕竟两条线都说到这个人有这个毒品提纯技术，应该说这个可信性还是比较高。通过观察小磊平时收发快递包裹的频率，警方推测他贩卖毒品的数量应该不小。很多吸毒人其中有几个人呢反映到呢他的毒品也是来自于这个小磊。据一些吸毒人员交代，小磊不但宣称自己可以提纯毒品，而且公然宣称自己能够搞到枪支。形势如此高调的毒贩温岭警方还从未见过，这个人的疯狂让警方感到震惊。快递包裹暗藏玄机，光头女人身份可疑，一次行动打草惊蛇，疑犯竟然销声匿迹。寻找毒蘑菇，天网栏目正在播出。通过网络聊天室，温岭警方发现这里不但是一些吸毒人员聚集的地方，而且是毒品买卖高发的地方。那个自称能提纯冰毒的小磊就是一个贩毒网络的货源。就定了这个人，觉得就有重大嫌疑，对他进行立案侦查。毒品犯罪的背后往往隐藏着一个不为人知的网络，轻举妄动
只会打草惊蛇。可是肖磊虽然言辞高调，但是行动却极为谨慎小心，侦查员该如何找到突破口呢？不直接跟购毒人员呢直接接触的，往外发货的话直接通过网络发货，对我们的侦查举证呢应该说带来一定的难度。更何况此时他们还没搞清楚肖磊真的是像他吹嘘的那样是一个制毒者，还是只是一个收发快递的马仔。不过警方已经意识到他们触碰到了一个庞大制贩毒网络的冰山一角。当时就觉得这条鱼应该是挺大的一条鱼。肖磊个性张扬，胆大妄为，但是他是否有能力提纯合成毒品，警方迫切需要找到相关的线索和证据。在深入的调查中，肖磊的身世也得到进一步的挖掘。我们根据我们了解呢，潘某磊呢在江苏泗洪那边原先应该说家里条件也不是很好，后来在十几岁的时候就跟着他的姐姐到上海去打工。到上海以后，肖磊开始学习理发，后来在绍兴和朋友一起合伙开了几家理发连锁店，生意一度十分火爆。但是好景不长，几个合伙人之间因为利益分配不均而产生了矛盾，最终分道扬镳，肖磊的生意因此一落千丈，他也在这个时候染上了毒瘾。从他的这个生活背景包括工作背景来看，跟化学应该说没有多少交集，而且呢他这么一个情况呢应该说对制毒包括毒品提纯这一块呢，当时我们就觉得对他来说还是有点难度的，有点困难。冰毒提纯技术是一个比较复杂的工艺，至少需要一定的化学基础。肖磊本身只受过初中文化教育，在社会上从事的职业也与化工技术毫无关联，他的吸毒史只有短短几年，他有可能在这几年的时间里掌握难度很大的制毒技术。所以我们怀疑呢，当时是不是他的背后有其他人在指点他，是不是有技术员给他做制毒的这个指导。虽然在暴力的驱使下，嫌疑人通过自学走上制贩毒道路的也有先例，但是在肖磊身上他们还看不到这种可能。警方怀疑在肖磊的背后还隐藏着一个真正的制毒高手，但这个人一度只存在于他们的怀疑和猜测之中，直到有人发现了一个神秘的身影。当时呢我们在这个蹲点守候的过程中啊，发现呢跟这个潘某磊一起生活的还有一个光头的人。肖磊住在这栋楼的第22层，这样的楼层高度警方是无法直接观察房间里面的情况的，但是通过其他一些蛛丝马迹的观察，蹲守的侦查员认为那个光头很可能是一个女人。女人剃光头啊，应该说是一件非常出风头的事情吧，所以觉得也非常的奇怪。起初警方没有发现肖磊身边还有别人，这个光头女人出现后，侦查员发现他们两人朝夕相处，几乎形影不离。在肖磊的贩毒网络中，他又扮演着什么角色？为潘某磊提供毒品提纯技术的这么一个技术顾问，或者甚至于就是制毒工艺的这么一个技术指导人员。当时我们在心里也打了一个大大的问号，应该说这个女人也非常的神秘。警方对这个光头女人的身份产生了种种猜测，但是如何开展下一步侦查，侦查员不得不更加慎重。网络聊天室几乎已经不能再进了，如今可见的线索正是肖磊名下那些快递单据。收获的东西应该说是五花八门，应该说这个重量啊都比较大，都有几十公斤。当时我们就怀疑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东西。不到一个月的时间，肖磊就收取了好几个沉甸甸的包裹，这些包裹大多来自于广东，从重量看肖磊已经收到了上百公斤的东西。警方迫切想要知道包裹里面
究竟是什么？这个重量这么大，是不是意味着它这个毒品进货量比较大？另外就是，是不是考虑它这个可能是一些制毒的工具或者其他东西？为了弄清这些沉重的包裹里面究竟是什么东西，警方决定在小磊收到包裹之前进行拦截，用 X 光机检查之后再进行配送。可是一连几个星期，物流公司都没有接到小磊的快递。我们当时应该说呢，也感到非常的困惑，为什么没有了呢？针对小磊的侦查是极为秘密的，几乎没有走漏风声的可能。然而其他的禁毒行动却显而易见。最近随着专项禁毒行动的展开，大量的吸贩毒人员被警方打击处理。从情报反映出来呢，就是潘某磊的一个下线人员吧，是被我们抓进来的。任何的风吹草动都可能造成小磊的销声匿迹，这在情理之中，也在意料之中。真正的对手从来不会轻易落网，这考验着警方的智慧和耐心。等待他再次出手的时候，我们再进一步的跟踪调查。但是警方没有想到的是，这一等就是7个月。取证无门，半年等待，目标终于出动。人货分离，小磊突然取回神秘包裹，闪电抓捕，疑犯纷纷落网，关键人物却不在其中。寻找毒蘑菇，天网栏目正在播出。2014年10月初，警方发现小磊又筹措了一大笔资金，只身前往广东，小区里只剩下那个光头女人了。专案组判断，他很有可能重操旧业，又要贩毒了。如果我们能跟过去，时间方面可能来不及，包括跟当地的协建方面可能还来不及，所以呢，我们当时就决定守在温岭。10月12日，小磊乘飞机返回温岭。因为航空安检十分严格，专案组认为他如果在广东购买了毒品或者用于制毒的化工原料的话，多半会采取人货分离的方式，通过物流把东西运到温岭。我们当时就是判断这个潘某磊也没有胆量把这个毒品通过飞机随身带回温岭。在小磊回到温岭的第4天，小磊居住的小区出现了情况。从监控录像反映的就是他们从车上搬下了一个比较重的东西，比较大件的比较重的东西，然后两个人一起扛到了这个电梯里面。人赃并获的抓捕良机终于出现，那个制毒高手似乎也将现行。晚上10点多，抓捕开始，警方偏开房门冲了进去。然后当时那个小磊还坐在电脑桌旁边，他当时被惊呆住了，没想到公安机关会来得这么快。除了小磊之外，就是那个光头女人。在把他们制住以后，警方开始对小磊的房间进行搜查。地上散了成包成包的冰毒，后来在那个厕所间旁边有个那个小房间里，储藏室里面还发现了大量上公斤的冰毒，总共大概有1包。除了大量的毒品之外，警方在现场还搜查出电击枪、电警棍、弓弩等违禁物品。但真正令专案组感兴趣的是小磊房间里的化学实验器材。当时我们就是刚刚冲入房间的时候，当时他这个电脑桌上面这个酒精灯还在燃烧，上面呢还放着一个烧杯，里面呢有一点黑乎乎的东西。
警方当场对两名嫌疑人展开讯问，但是肖磊的回答始终避实就虚，闪烁其词。有的时候我买回来的冰哈，就是它可能太脏了，或者是辅料太多了，那这个办法就是用酒精给它洗掉，洗得干净一点。警方在另一个房间里又发现了大量的化学试剂和备用实验器材。如果像肖磊所说，他只是简单的对毒品进行提纯加工，根本用不了这么多的工具和原料。潘某磊呢，当时矢口否认的房间里面这些化学实验工具以及呢这些化学试剂是他拥有的。他就说这个东西是他的朋友的，是朋友买来放在他这里的，是他说还是什么上海来的一个朋友。那个朋友叫什么名字？蘑菇，他网名叫蘑菇。真名蘑菇不是你的吗？男的。从现场的情况来看，肖磊本人正在进行一次和毒品有关的化学实验，但当时并没有所谓的蘑菇参与。到底这个蘑菇是不是存在，我们应该说是非常的怀疑，是不是这个潘某磊自己就具备这么一个制毒的技术。可是经过进一步审讯，专案组发现肖磊这个只有初中文化的年轻人对蒸馏、萃取、过滤等基本的化学术语都一知半解，对正在进行的实验过程和目的的描述也混乱不堪。警方认为肖磊的化学水平距离那个神秘制毒师还有很大的差距。我们当时就怀疑他背后是不是有其他的高人在指点，是不是有一定的技术顾问。警方把怀疑的目光转向了那个光头女人小玉。小玉是肖磊在网络上认识的女友，2014年初来到温岭和肖磊同居。潘某磊的那个女友，也就是那个光头女人孙某呢，应该说是学历很低，生活背景我们当时做了了解之后呢，也初步判断这个人呢不具备这个制毒的这个一个能力。虽然小玉对制毒这件事一无所知，可是从她这里，警方还是获得了那个制毒高手的一些信息。就那个光头女人孙某的这个审讯过程中呢，应该说意外地获得一个信息，说确实存在这么一个人。根据小玉的交代，就在几个月前，有一个网友从外地来到温岭找肖磊，并且就住在了肖磊家中，而这个网友的网名确实就叫蘑菇。同时给他留下深刻印象的是，肖磊始终不让小玉进入蘑菇在肖磊家暂住的那个房间。孙某讲到他自己本人也比较爱干净，他看到那个小磊的房间乱七八糟，他爱给他收拾一下，然后小磊就是这个房间不让他进去。小玉清清楚楚地记得，曾经有一次在蘑菇的房间里传出了一声巨响，同时还有玻璃器皿破碎的声音，两个人所做的事情让他感到十分不安。他没事就乒乒乓乓研究那些东西啊，是有的时候我就是他们说，我说你们干嘛，我说要是都能研究出毒品的话就不用花钱买毒品了。根据这条线索，警方认为蘑菇这个人是真实存在的，他和肖磊当时正在进行的也许就是合成毒品的实验。可是仅凭蘑菇这样一个网名，警方又该如何寻找他的下落？因为我们事先根本不掌握这么一个人的一些信息，所以说工作开展起来呢非常有难度。既然肖磊口中的蘑菇并不是凭空捏造的，在抓捕肖磊的当天，警方曾在肖磊的房间里发现了一张临时身份证件，证件上的户籍所在地就是上海。后来呢，根据孙某的交代呢，就是说到呢，说这个蘑菇呢当时因为呢身份证丢失了，后来去因为乘火车的需要，就是临时办了一张临时身份证。这个人姓王，今年33岁，毕业于上海一所著名高校。虽然没有前科，但是他曾经受到过父母的举报，因为涉嫌吸毒。看来警方已经距离那个寻找已久的毒师很近了。一张临时身份证引出了幕后高手。
一个叛逆少年已与家人反目成仇，制毒实验已成罪恶源头，聪明绝顶，奈何毒气攻心，寻找毒魔谷，天网栏目正在播出。小磊和小玉落网后，侦查员才发现他们苦苦寻找的制毒高手原来是那个叫蘑菇的网友。通过那张临时身份证，侦查员找到了蘑菇的家，但是因为吸毒的缘故，蘑菇和父母的关系十分紧张，很多年前就从父母家里搬出去独自生活了。回来的时候路过他住的地方，那我们就想去看看他，上去敲了半天门敲不开，后来来了，开了，进去嘛，我看见有两个瓶，有管子的，我还问他，我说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我说你们吃饮料怎么这么这样吃的了？蘑菇从小学习成绩就十分优秀，大学就读于上海一所知名的高校，毕业后在一家世界500强的企业就职。蘑菇一直是父母的骄傲，直到父母发现他染上毒瘾。应当说呢，他的父母应该说对他吸毒这个事情啊，非常的伤心，要求他去自愿戒毒，电话打到公安机关报案，说自己的儿子吸毒，要求呢社区民警，要求公安机关呢来把这个王某某抓过去戒毒。此外，母亲不断地给儿子单位的领导写信，可是这样不但没能让蘑菇戒毒，反而让他丢掉了那份令人羡慕的工作，蘑菇也因此变得更加叛逆。没钱了，外面房子住不起来，他就要回来了。他的想法就是要下马威，就是要给我们点厉害看看。进来第一件事情也不叫我们，也不扔起这个电脑朝地上扔啊，就把电脑打坏了。我说你要喝水吧，我就递杯水过去，他就把这水杯啪叽又扔掉。哎，你说我们这跟他跟在一起，天天怕吧？我们天天吓得要死，天天就是没办法过日子的。失去了经济来源，他吸毒所需的资金也变得入不敷出，一向自视甚高的蘑菇不得不沦为啃老一族。我每个月都给他钱的呀，每个星期给他打600块700块的呀，不知他能够活到现在啊。我就怕他们 一点钱也没有，就是要到外面去犯罪了。可是蘑菇的父母最不想看到的事情还是发生了，因为涉嫌制造毒品，蘑菇被警方列为网上通缉逃犯。在肖磊落网后不久，蘑菇也被抓捕归案。他这一次从上海来到温岭，就是来找肖磊的。不过他没有想到，这个贩毒网络已经土崩瓦解。3年前，在一个吸毒人员聚集的网络聊天室里，蘑菇结识了肖磊。我当时问了，我说是干嘛的，他说其中我看到有个硫酸，它是浓度硫酸，我只认识这上面那个硫酸，其余的那些字我也没见过，说心里话。我又问他，我说这硫酸是干嘛的，他看到一些蒸馏，比如说不知道怎什么意思，别人给他几个药方，他在里面试，药方里面说要抽滤，他就不懂，哎呀什么叫抽滤呢，他就挺卡住了。肖磊关于制毒的想法启发了蘑菇。蘑菇原本也是化学零基础，但是通过一些网站上的学习，他开始进行制毒的化学实验，并用手机把实验的过程记录下来。我觉得蘑菇这个人是一个很自负的一个人，他原先是并不是学化学专业的，但是他说我基本的化学知识我是懂的，甚至于有些就专业术语的话，如果我不懂的话，我上网一查的话，我就能查出来。蘑菇虽然有很强的自学能力，但是一开始他在制毒这件事上毕竟还是个门外汉。他在温岭这一阶段呢，应该说是还没有制毒成功，只是在一个实验阶段。甚至有一次呢，他在实验阶段的试验的过程中呢，就是发生了爆炸，把整个房间弄得一塌糊涂。蘑菇始终把自己所做的事情称为边缘行为。
他的狡辩在警方看来十分可笑。一系列证据表明，蘑菇几次三番前往温岭协助小磊进行制毒实验，而小磊为了拉拢蘑菇，经常免费给其提供吸食用的毒品。吸毒真的不要钱了，你想潘成磊是按公斤制的，他宁可给我吸毒让我给他们上上课。失业后一直手头拮据的蘑菇就这样为自己找到了免费的毒品来源，同时他的自尊心也在同小磊等人的交往中得到了极大的满足，他觉得已经找到了一种证明自己能力的最佳方式。面对警方的讯问，蘑菇把制毒的过程看作是科学研究。他就是说我在追求那个学术这个方面，追求那个真理，他是这样认为。广东那边制毒的全部都是用合成方式来制毒的，但是我不太清楚，我其实比较想搞清楚它到中间它这个过程到底是怎么样的。虽然蘑菇并没有参与肖磊等人的贩毒活动，但是自尊心极强的他绝不肯在制毒这件事情上半途而废。哎，这个很简单，这个其实不是说我很主动的要去做这样一件事情，只不过是潘成磊他提出了这样一个课题，他做不成功我做成功了，本来就是一种自我实现了。反正他在我心目中是比较有才的一个人，没有能难到他的事情。但是蘑菇却认为小磊的个性过于张扬，对于贩毒行为的后果也缺乏清醒的认识，并不是一个很好的合作伙伴。他完全就不是一个低调的人，是特别能炫耀的人。就比如说贩毒这一件事情，就差拿喇叭在大街上卖冰毒，就是这样，有一个人少知道他都难受。我说这个事情呢，贩毒这个事情呢，我一直觉得风险比较大，然后呢关键是那个风险比较大，风险不可控，而且后果不可承担。虽然蘑菇和小磊之间的合作不了了之，可是警方掌握的大量证据表明，一直以来蘑菇制造毒品的尝试从未停止。他一面从国外网站上搜寻相关的外文资料，一面不断地进行着他的邪恶实验。这个蘑菇回上海之后，应该说我们从我们掌握的证据来看，他已经试验成功了。他自己说呢，就是说我研究制毒这一块呢，主要的目的就是帮助这个小磊，但是根据我们掌握的情况呢，应该说他交代的情况呢并不是事实的，应该说他的目的呢应该说是为了研制成功以后呢进行批量的生产。蘑菇的制毒实验成功以后，竟然鬼使神差般的再次从上海前往温岭寻找小磊，可是还没等他走出温岭火车站就已经落入了法网。蘑菇对自己的行为一直缺乏清醒的认识，他始终认为自己只是游走在法律边缘而已。我觉得中国的法律还是比较严格的，就是说你在自己行为当中啊，如果说那个进行一些法律边缘的事情的话，构成犯罪的可能性相对来讲还是比较大的，尤其像我这个案件。蘑菇以制造毒品为目的开始进行一些相关化学物品的合成行为，已经触犯了我国法律。根据我国相关法律，走私、贩卖、运输、制造毒品，无论数量多少，都应当追究刑事责任，予以刑事处罚。他说我充其量只是在搞一些学术的研究，他根本没有意识到他这个行为已经触犯了我国的刑法的相关规定了，已经是犯罪了。所以说像这么一个高学历的人竟然对于法律知识应该法律观念这么淡薄，应该说是我们也当时没有考虑到的。小磊、蘑菇、小玉这些风华正茂的年轻人原本都有着体面的工作、优越的生活，但是因为沾染毒品，他们不得不放弃了原来的生活方式，从吸毒到贩毒再到尝试制毒，一步一步滑向堕落的深渊。继犯罪嫌疑人小磊、小玉、蘑菇等人落网之后，警方从物流公司接获了小磊从广东购买的仿六四式手枪一支，以此为线索，专案组继续深挖，
蒋小磊在广东购买枪支和毒品的上线，小静、阿飞等多名疑犯抓捕归案。一起涉案人数众多、社会影响很大的网络制毒贩毒案件终于成功告破。繁华路边，行李箱中一名女子无辜被害，金色耳钉是否隐藏着被害人的身份密码？监控追踪，神秘男子出现在七号客房，混乱旅馆究竟是因为怎样的情仇瓜葛？一只金耳钉，天网栏目近期播出。